做饭的时候咱也不用担心锅会糊了，就这么小小的一个呀，它的屏幕超级大，看起时间来呀特别方便。这个反面啊还自带了磁吸，设置完时间啊直接把它往冰箱上面一粘，它就开始倒计时了。而且啊它提醒的声音特别大，即使你追剧啊做家务呀都能够完全听得见。它不但价格便宜，作用啊还特别广，家里多备几个呀，咱也不用担心小孩子做作业啊拖拉了。做菜的一定要备上这个定时器，这样就不怕美食煮坏了。一键开关很方便，分秒随意设定，到时间就会自动响铃。这里打开的支架可以放在台面上，背面自带磁铁，平时不用可以吸在冰箱上，真是小东西有大用途。居然还有人不知道这个好东西，我也是最近才发现，原来还有专门给孩子做饭用的厨房定时器，它的计时单位精确到了分钟，不像我们平时用的手机闹钟，只能设置到整点，而且它的吸附力超强，不会轻易掉落，就算锅里热气腾腾，也完全不影响计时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孩子在家自己煮饭烧水会忘记时间。常在家里做菜的一定要备上这个定时器，这样就不怕美食煮坏了。一键开关很方便，分秒随意设定，到时间就会自动响铃。这里打开的支架可以放在台面上，背面自带磁铁，平时不用可以吸在冰箱上，真是小东西有大用途。居然还有人不知道这个好东西，我也是最近才发现，原来还有专门给孩子做饭用的厨房定时器，它的计时单位精确到了分钟，不像我们平时用的手机闹钟，只能设置到整点，而且它的吸附力超强，不会轻易掉落，就算锅里热气腾腾，也完全不影响计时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孩子在家自己煮饭烧水会忘记时间。网友的这个计时器，做饭的时候咱也不用担心锅会糊了，就这么小小的一个呀，它的屏幕超级大，看起时间来呀特别方便。这个反面啊还自带了磁吸，设置完时间啊直接把它往冰箱上面一粘，它就开始倒计时了。而且啊它提醒的声音特别大，即使你追剧啊做家务呀都能够完全听得见。它不但价格便宜，作用啊还特别广，家里多备几个呀，咱也不用担心小孩子做作业啊拖拉了。做菜的一定要备上这个定时器，这样就不怕美食煮坏了。一键开关很方便，分秒随意设定，到时间就会自动响铃。这里打开的支架可以放在台面上，背面自带磁铁，平时不用可以吸在冰箱上，真是小东西有大用途。网友的这个计时器，做饭的时候咱也不用担心锅会糊了，就这么小小的一个呀，它的屏幕超级大，看起时间来呀特别方便。这个反面啊还自带了磁吸，设置完时间啊直接把它往冰箱上面一粘，它就开始倒计时了。而且啊它提醒的声音特别大，即使你追剧啊做家务呀都能够完全听得见。它不但价格便宜，作用啊还特别广，家里多备几个呀，咱也不用担心小孩子做作业啊拖拉了。居然还有人不知道这个好东西，我也是最近才发现，原来还有专门给孩子做饭用的厨房定时器，它的计时单位精确到了分钟，不像我们平时用的手机闹钟，只能设置到整点，而且它的吸附力超强，不会轻易掉落，就算锅里热气腾腾，也完全不影响计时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孩子在家自己煮饭烧水会忘记时间。网友的这个计时器，做饭的时候咱也不用担心锅会糊了，就这么小小的一个呀，它的屏幕超级大，看起时间来呀特别方便。这个反面啊还自带了磁吸，设置完时间啊直接把它往冰箱上面一粘，它就开始倒计时了。而且啊它提醒的声音特别大，即使你追剧啊做家务呀都能够完全听得见。它不但价格便宜，作用啊还特别广，家里多备几个呀，咱也不用担心小孩子做作业啊拖拉了。做菜的一定要备上这个定时器，这样就不怕美食煮坏了。一键开关很方便，分秒随意设定，到时间就会自动响铃。这里打开的支架可以放在台面上，背面自带磁铁，平时不用可以吸在冰箱上，真是小东西有大用途。居然还有人不知道这个好东西，我也是最近才发现，原来还有专门给孩子做饭用的厨房定时器，它的计时单位精确到了分钟，不像我们平时用的手机闹钟，只能设置到整点，而且它的吸附力超强，不会轻易掉落，就算锅里热气腾腾，也完全不影响计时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孩子在家自己煮饭烧水会忘记时间。居然还有人不知道这个好东西，我也是最近才发现，原来还有专门给孩子做饭用的厨房定时器，它的计时单位精确到了分钟，不像我们平时用的手机闹钟，只能设置到整点，而且它的吸附力超强，不会轻易掉落，就算锅里热气腾腾，也完全不影响计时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孩子在家自己煮饭烧水会忘记时间。常在家里做菜的一定要备上这个定时器，这样就不怕美食煮坏了。一键开关很方便，分秒随意设定，到时间就会自动响铃。这里打开的支架可以放在台面上，背面自带磁铁，平时不用可以吸在冰箱上，真是小东西有大用途。网友的这个计时器，做饭的时候咱也不用担心锅会糊了，就这么小小的一个呀，它的屏幕超级大，看起时间来呀特别方便。这个反面啊还自带了磁吸，设置完时间啊直接把它往冰箱上面一粘，它就开始倒计时了。而且啊它提醒的声音特别大，即使你追剧啊做家务呀都能够完全听得见。它不但价格便宜，作用啊还特别广，家里多备几个呀，咱也不用担心小孩子做作业啊拖拉了。